呢，我们再来看到是主计总处，他们昨天是发布了三月受雇员工薪资以及人数。一到三月全体受雇员工经常性薪资平均是46,030元，较去年同期增加了2.25%，总薪资增加了3.24%。但是剔除掉物价因素之后，实质经常性薪资是43,099元，年减0.09%，连续三年同期都是负成长，意味着企业加薪仍然是敌不过通膨怪兽。